正手连续进攻，两个人对拉，哇，再来，这球还有反手反拉，周瑜连续反拉，哇，真棒！你的正手位，我去主动性想办法上手。好球，漂亮！这就是之前徐正浩也太好，你看这球他腰都弯成那样了，是，你看他的腿。 这个小唐是从开局就直接拿到了5分的。Oh man, was that incredible! 好球！三比一，这个组合真的漂亮！来看，哇，漂亮！混搭怎么有了？我去，这球，我们演播室大家都在给他鼓掌啊！两个字刺激，高一块，高一块。 这高一块，这是高一块，非常重要的两分。哇！Your pitch is doing otherwise. No， 这些东西它都是两面去看，对，辩证的。所以说，这个不同的赛制啊，其实运动员也从里面汲取了更多的经验哈。 3比3，8比6，哇，8比6，比赛吧，大神，哇，哎呦，这个球神仙球啊！我真的觉得徐立球应该是不会再次获得直通的机会，哇，樊振东。 太优秀了！行，这个真的行，来看，这个球一个假动作之后打出这样一个直线，就是一个反向，就像瓦林卡，6比7。 8比6，7比10。 12比11。 控制，反手上手，嗯，好的，节奏上，而且这一板马龙其实切的质量非常的高，漂亮，变直线，而且质量非常的高，我们可以看到，线路非常的直，机会，嗯，好球啊，这一板马龙。 10比5，两个人，哇，这个确实是，7比8，非常的惊心动魄，耐心，嗯，漂亮。
Wow, good change of placement right there. My god. Game in this encounter. Wow, good recovery from both sides. Beautiful step rally there. Fan, still there. Unbelievable. Really switch again to keep your god, talking about this by instant, he comes back. What a step around by Lin, turning around 360, but Fundamental is right there. Accelerating speed from Lin, smashing well. Oh, beautiful stuff from goodness. Both sides. Oh, that's just beautiful. Oh, backhand from Ling as well, launching it. Not the last one. That was. Fang Zhendong 所逮到 应该是说 Fang Zhendong 太厉害了 难度也有点了 所以你看 连续两个 当然说 小胖要连杆 9分 还有其实刚你看 Fang Zhendong 的 整个所谓的重心 下盘伸的时候 弧线太高 那最后你要撤的时候呢，刚好对方，哦，漂亮，哇，最后是让高的一个水平，好的，侧身，好的。 这个真是啊，霸道！啊，小将樊振东，啊，他的这个球啊，特别好的防住。哎呀，这个球难度太大了。大家看前面很主动的时候，但是呢，在中间一个环节当中。 哎呀，这个球太高级了！你看，在李湘秀反手快速加力的时候，哇，余奖也不错，这张小棒能力更强。 漂亮，哇！这是什么来之笔？好，我们看一下，这板球已经很艰难，但是这个回球的质量，啊，一个绝直的直线。
好。